暗潮汹涌。全国最有名最好的马卡龙公园在我的任内开工，已经完工了。四叶雄战机卢秀燕出席太平区行政中心开工动土，妈妈市长柯世很受婆婆妈妈欢迎，争相抢着握手。而随着2024大选逼近，卢秀燕一举一动备受瞩目，因为前几天这句话，总统能赢最重要，怎么样的组合都可以谈，被解读布局2024态度松动，只是当时外界聚焦的是侯卢配组合。但据了解，近日国民党传出卢秀燕的起心动念是想选总统，并非搭配侯友宜成为副手。有，我们要听到这样子的讯息，丢掉实体的新北跟台中市长，而就一个区位的副手，他们这两位直辖市长要选就选正的，绝无可能选副的。上班时间哈，不谈选举，也不谈政治，谢谢大家的厚爱。我是新北市的市长，我新北市的市长最重要的是把新北市的工作做好。但在确定郭台铭动向前，不管卢秀燕还是侯友宜，恐怕暂时不会有更多动作。毕竟先前郭侯会面多达五次，2024正副怎么配，虽然还没谈成，但郭侯和不言而喻。而动作频频的，还有党主席朱立伦，坚定的主张的立场，就是唯有透过强力的国防加上我们交流对话。频频谈到国家战力跟两岸局势，朱立伦除了全力辅选、立委补选这一战，更规划要访问日本及美国，被解读为2024大选暖身。那我们这样的访问就是为我们未来包括我们的总统候选人或者包括我们重要的候选人来奠下一些国际交流的基础。2024国民党点兵点将，各方山头都上榜，被点名的人台面上不动声色，台面下早就暗潮汹涌。三立新闻吴松哲、黄新成、郑海中，台中台北报道。